咱较早一个人上袂知足，结果造成足大的灾难。祸莫大于不知足，无知足就对，所有灾祸都一直发生。过去，我呢突然间看到恁安尼看伊，我感想，想到一个代志。较早如先祖先公，有，有你的状况啊，都会当看出了讲吼，有一个案件对啊，迄先公啊，伫一个山洞内底修行，先讲如先祖哩，先祖富有帝君啊，这富有帝君有一天伊伫山洞修行出来。出来时阵哦，这附近哦呀，阿弥陀佛嘞啊，拢有一个酒店，生意做了是普通，但是呢，那是看到迄修行人，伊拢免费招待，免费来，免费招待安尼，成功感动，这家伙有成功，你会当对修行人这种敬重好。伊就三不五时啊，就挖入去安尼，啉一杯安尼欢喜安尼吼，甲因结缘。结果安尼时间一段时间啊，3、4、5年了后，伊感觉讲应该甲回馈帮助因就对，甲报答。结果伫个壁顶壁遮，甲画一个鹤，一只鹤，白鹤就对，画伫壁顶，安尼啊，伊就甲讲。恁吼，头家娘来，今日要互你发财啦！你吼，这只鹤吼，你来摕一个杯啊，安尼，甲放喺伊的喙遮，安怎吼？伊自然就有迄酒伫这喙流出来，叫做白鹤酒安尼，伊自然就酒，你用袂完啦，安尼吼，你就会大趁钱，不得了啦！伊就想讲咩啊？就真正，伊就每工怎啊人客人来要啉酒，伊就去啊，好呀，这就真正咧，迄酒就家己流出来，哇，大家欢喜干，就喊，直喊啊，一传十，十传百啊，直传给，大家拢知影讲，这间有白鹤酒，这敢若讲上天所赐的个。这是伊神通哩啦，成功有神通嘛，对，伊的境界真悬啊，知道无？所以伊有迄个能力来变化这款物件。结果安尼，伊成功就看到讲伊就财源广进啊，运道兴通吼，安尼生意兴旺安尼欢喜啊，欢喜，甲体欢喜，就离开啊，成功就离开。经过差不多3、5年啊了后。有一天啦，成功过落下山落山了，我想，哎哟，当迄间对，遮久也无去啉诶，无当呢去甲看者了，就看伊生意拢做了袂歹，真欢喜，甲因祝福。结果这个时阵，因迄个太太头家娘就对了，这店的头家娘，伊讲，哎呀，你这位修道人啊。我安尼吼，感觉真可笑安尼，啥可笑？都有这个物件，互你安尼，趁遮济钱，你什么可笑？伊讲伊都唔知啦。我这人咧，伊用的杯啊，伊水才会流乱。但是安尼若要用酒红啊吼，都无理啦呢。酒红吼，放落去，伊都酒都卖出来哩。大家拢想讲要摸较济，等于因兜安尼啊。就无法度安尼，所以我较减趁真济钱安尼，减趁真济，所以我感觉真可笑。我本来应该趁较济钱的，但是就无法度酒红啊，要来要倒底就流袂出来。酒杯啊，才有法度安尼。安尼讲完了，先讲好。山高不算高了，天的高也不算高，山高也不算高，但是人心人心高才算是高啊！咱人这个欲望啊，迄心的欲望伤大安尼，来永远拢袂知足，所以伊怎呢？
世间人安尼，骨头安尼撇者安尼，先忙出来，好者安尼，就走。结果迄只好大飞去了，无去了，就是咱人因为袂知足啊，所以咱人啊知足吼是上快乐的代志啊，上快乐。因为像咱，尤其是咱修念佛的人，以前如果小的时候，那懂得这一句话哦，过得好自在，边走就解压很自在啊。对啊，可是不懂的话，金也空，银也空啊，金也空，银也空，死后好斩在手中，都这样子的。